大家好，这里是小川看电影。本期我们来看一部美国的犯罪喜剧片《内神外鬼》。故事发生在1988年的哈里斯堡市。约翰是电视台的天气播报员，他幽默逗趣的主持风格赢得了广大观众的喜爱，让他一度成为了电视红人，所到之处尽享贵宾待遇。他常去的早餐厅为他设置了专用停车位和专属的私人卡座，餐厅的女服务员云迪更是对他仰慕之极。约翰抵押贷款开了一家滑雪车专卖店，他本想利用自己的超高人气大赚一笔，没想到这年的冬天却是个暖冬，他的滑雪车自然无人问津，但银行的限期还款通知书却如期而至，如果再还不上贷款，银行就要来收房子了。约翰找到台长想要预支工资，台长认为他借贷过度都是日常挥霍导致的，所以果断拒绝了。约翰一气之下想要跳槽，之前有个知名的经理人很看好他，想牵下他做游戏节目主持人，可最近约翰却怎么也联系不上对方。这天晚上他终于接到了对方公司的电话留言，但没想到这位经理人几个月前就去世了。无奈之下，约翰找到了开酒吧的朋友罗斯借钱急救。罗斯表示他正在闹离婚，手头也没钱，不过他给约翰出了一个骗保的主意。约翰的滑雪车专卖店买的有保险，罗斯可以找人偷走店内的滑雪车，他有个叫狼灭的朋友对此很熟手，整个行动下来也就40分钟左右，事后约翰等着收赔偿金就行了。不过罗斯会收取20%的顾问费，约翰本来不愿意，但实在急用钱便同意了。夜晚，以狼面为首的四个混混砸烂玻璃门，进入约翰的店铺实施行动。谁料这天夜晚，约翰的店员小白刚好带女友来体验滑雪车阵，小白看到有歹徒闯入行窃，悄悄打电话报了警。很快狼面等人被警察当场抓捕，正在家中熟睡的约翰接到了狼面的电话，狼面让约翰快来把他们保释出去，否则他们就招供了。本就经济拮据的约翰卖了跑车才凑够了保释金，不仅如此，狼面还要求约翰支付$10,000的酬劳，但约翰根本拿不出钱来。罗斯表示约翰现在的处境恐怕只能靠中彩票来解决了，据他所知每次开奖前摇奖机都会送到约翰任职的电视台，只要对摇奖机做点手脚就能发大财。约翰听到罗斯又给他出馊主意，气得不行，而罗斯却一本正经地表示他对此具有经验，只要在彩球上做手脚就行了，以前他在家乡的教堂骗赢过冰果游戏。约翰不想再惹上麻烦，没有同意，但随着他的房子被银行收走，他的内心又开始动摇了。不过如果要想在彩球上动手脚，还需要同事彩票女郎丽莎的配合。丽莎性感妖娆，个性奔放，是台长的情人，最近他和台长闹掰了，便和约翰勾搭在一起。这天约翰试探性地向丽莎说出了罗斯的主意，本以为丽莎肯定会拒绝合作，没想到丽莎一听要发大财了，比约翰还要兴奋。接着三人凑在一起商量具体实施计划，罗斯认为最关键的是要在摇奖前后5分钟动手，到时由丽莎想办法引开保安再偷梁换柱即可，剩下的就是找个可靠的人去买彩票领奖金。丽莎想到住在俄亥俄州患有哮喘的胖子表哥是最佳人选，胖子人很老实，最重要的是对丽莎很迷恋。主意一定，丽莎一通电话，胖子就美滋滋的坐大巴赶来与丽莎相见。为了不引人注意，约翰和丽莎把胖子安排在了郊外比较偏僻的旅馆，三人协商好由胖子代买彩票领出奖金，事后他们会给胖子$20,000的酬劳。一切安排妥当后，约翰和丽莎弄来和奖球一样的80个号码球，他们事先选出6个中奖号码球，然后用针筒往另外74个球里注入燃料，再用胶水封住针孔，这些球变重后就会沉在摇奖机的底部，不会升起来。第二天，胖子按照事先选好的号码买了一张彩票。丽莎等到摇奖机运到电视台后，假装车子出了故障，撞坏了电视台的玻璃门。负责看管摇奖机的保安和办公室里的人听到动静都跑了出来。约翰趁机溜进房间，把摇奖机里的号码球进行了调换。开奖时间一到，丽莎站在镜头前，和往常一样启动了摇奖机。他们提前选好了号码，很顺利地升上来，成为了中奖号码。而当期的累计大奖有$6,400,000之多。看到计划成功，大家的内心都兴奋至极。直播完，保安把摇奖机推到办公室后，丽莎又在保安面前装头晕。保安早就觊觎这位性感女郎，屁颠屁颠地搀扶着丽莎去休息。约翰又趁机把摇奖机的号码球换了过来，再由丽莎下班时把假的号码球带离电视台。可他走到停车场，不小心摔了一跤，致使袋子里的号码球滚落出来。幸好及时捡起，才没被人发现。最后，他把号码球倒进垃圾桶，全部烧毁了。第二天早上，丽莎来到旅馆想要看看彩票，可胖子已经不满足于只拿到$20,000的酬金，他觉得他担的风险最大，万一去领奖时被人揭发被警察抓了怎么办，所以胖子提出要一起瓜分640万。丽莎当然不肯，警告胖子不要得寸进尺，他能从中得到$20,000已经算是幸运了，但胖子有彩票在手毫不让步。丽莎一生气就骑上去了，招呼了几巴掌，胖子的哮喘病发作，丽莎拿着要威胁胖子说出彩票在哪，命没了下辈子可以再来。胖子死咬牙关坚持不说，没想到丽莎竟真的见死不救，看到胖子死了，他便开始在房间里到处翻找，直到找到彩票后，他在假惺惺的打电话叫救护车。
约翰从丽莎口中得知胖子哮喘并发作去世了，深感遗憾，但同时他又发愁该找谁去领奖比较可靠。然而这次的异常中奖情况也引起了赌注经济的怀疑，因为这季一共有12个人中了大奖，这概率比太阳撞地球都低。更加可疑的是，他查看中奖人信息发现这些人都和罗斯有关，有罗斯的前妻、前妻的母亲，还有好几个远房亲戚。赌注经济猜测是罗斯联合在电视台工作的朋友做的手脚，并告诉罗斯他检察厅的朋友会破解疑团找出证据的，但罗斯丝毫不慌，悠悠地给狼面打了个电话。当晚赌注经济离开办公室准备回家时就遭到了偷袭，尸体被抛进了河里。早上台长来上班，在停车上不小心踩碎了一个小球，他捡起来看到这是一个被灌了颜料的号码球，心生疑窦。于是他在办公室反复观看上一期的摇奖直播，终于被他发现了号码球的玄机。自从中奖后，约翰的心情都特别好，谁知晚上狼面竟找到了他家里去。狼面表示他之前想找约翰要的10,000美元他决定不要了，还没等约翰高兴，狼面又接着说他这次要50万，加价的原因是他杀死了赌注经济。再说约翰中的几百万大奖，50万只是小数目。约翰向丽莎说了狼面要钱的事，丽莎同意给钱，毕竟少几十万总好过被打死，但现在的问题是他们该找谁去领奖。不过二人没有想到更大的麻烦还在后面。这天台长把约翰和丽莎叫到办公室，拿出了那个被他踩碎的号码球。台长仔细想了3天，终于弄明白约翰和丽莎是如何动的手脚。他要求分一半的奖金，而且一周内就要见到钱，否则就报警。约翰和丽莎找到罗斯商量该怎么办，约翰抽空算了一笔账，罗斯要分20%，狼面要50万，台长要分一半，这样下来钱还没到手他又要欠债了。罗斯一如既往的简单粗暴，带我给狼面打个电话。丽莎也觉得这个办法好极了，约翰却对他们动不动就杀人的想法感到害怕。然而更让他恐慌的是，新闻报道警方在河里发现了赌注经济的服饰，正在展开调查。约翰听到这个消息第一次在镜头前失态了，夜不能寐的他思虑很久后有了一个计划。他从丽莎的钱包里拿走彩票时，无意发现丽莎的包里放着胖子的吸药器，他按了几下发现里面的药量很足，看来胖子的死定和丽莎有关。天亮后，约翰去了店员小白的家里，他把彩票的事情都告诉了小白，并表示接二连三的麻烦事让他心力交瘁，他现在有个计划但急需一笔钱。小白有个远房亲戚，之前想买下约翰所有的滑雪车，但出的价格和白送差不多，当时约翰不愿意卖，现在约翰改主意了，他让小白立马联系那个亲戚，送货的问题他来想办法。接着约翰又找到台长，愿意以10万美元的价格把彩票卖给台长，但他要求当晚就要现金，过时不候，台长欣然答应。做完这一切后，约翰才把自己的计划告诉丽莎，他找了滑雪车的买家，要亲自送货到科罗拉多，另外他将以10万的价格把彩票卖给台长，今晚一拿到钱他就远走高飞。丽莎坚决不同意，可拿出钱包才发现彩票早已不在，气急败坏的他扑上来厮打约翰，致使车子冲进了田野里，好在两人都没有受伤。约翰告诉他只要彩票在手麻烦就会不断，最后的下场要么入狱要么被人抛尸河里。同时约翰拿出了那个吸药器，丽莎心虚不敢再与约翰争执，只好把约翰的愚蠢做法告诉了罗斯，并表示他一定要夺回彩票杀了台长。罗斯又联系了狼灭去做这件事，丽莎想到找狼灭动手又得多付钱，便决定自己搞定此事。晚上丽莎等到台长和约翰交易完成后，便威胁台长只要台长一领奖他就会去举报，除非分一半奖金给他。台长深知弄个鱼死网破对谁都没有好处，便又与丽莎重修旧好。约翰拿到钱后租了一辆货柜车，和小白一起把店铺里的滑雪车往货车上搬，但令人难以置信的是此时竟下起了大雪，也就是约翰生性乐观，换普通人早就跪地骂天了。与此同时，狼灭驱车赶往台长家里打算动手，然而他早被父子调查赌注经济凶杀案的两名警察跟上了，据说狼灭在酒吧里扬言是他杀死了赌注经济，这才让比尔警官和小黑盯上了狼灭。他们看到狼灭从后门走向一间房屋，料定他心怀不轨，立即叫了增援。狼灭进房间时，台长和丽莎睡得正香，他叫醒台长并问彩票在哪儿，台长稍微犹豫了一下就被打断了腿。小黑听到动静等不及增援便向屋内靠近，丽莎劝台长交出彩票保命重要，说着他假装在包里翻找着，反手拿出防狼喷雾喷得狼灭措手不及。丽莎跑出屋外被小黑救下，小黑进入屋内后遭到狼灭偷袭，枪掉在地上走火打中了小黑的脚，小黑大喊着他中枪了。比尔在大门外还没做出反应，狼灭就冲出来与他撞了个满怀，一起滚落到台阶下。狼灭随即起身拿起球棒准备袭击比尔时，比尔开枪结束了狼灭风风火火的一生。这边约翰撞完所有的滑雪车后与小白道别，没想到小白也要跟着一起走。约翰强调他现在可是亡命徒，但小白对约翰很有信心，他相信约翰会闯出一片新天地。约翰瞬间信心倍增，又找回了往日的激情，他也很感动在落魄之时还有小白这样一位真心朋友。约翰发动货车开心地出发了，
然而他 C1 开半挂，加上下雪路滑，车子没开出多远，在转弯时车厢发生了侧翻，约翰想卸掉货箱开着车头逃走，可根本卸不掉。处理完台长遇袭事件的比尔接到有货车侧翻的讯息后，向约翰的方向赶去。约翰听到有警车过来，不想连累小白，让小白快走。小白跑去驾驶室拿出约翰装着钱的手提箱，让约翰赶快开滑雪车逃跑。比尔赶到后询问这是咋回事，约翰以为警察是来抓他的，甩出手中的撬棍砸烂了警车的前挡玻璃，然后驾驶一辆马力强劲的滑雪车逃之夭夭。比尔紧追其后，约翰慌不择路跑进树林里，开到了树上。等他醒来发现自己躺在医院里，好在只是受了些轻伤。不一会儿比尔也来到了病房，约翰心想这下完了，怕是要牢底坐穿。没想到比尔只是让他赔偿挡风玻璃的钱，另外给他开了一张罚款单，原因是他非法驾驶大货车。约翰从比尔口中得知台长被打断腿也住进了这家医院，而且狼面还被警察击毙了。这个消息让约翰欣喜若狂，他终于时来运转了。接着他悄悄溜进台长的病房，把手提箱里的钱还给了台长，然后从台长手里抢回了那张彩票。最后约翰让服务员云迪帮忙领了大奖，并为哮喘病治疗中心捐赠了一部分钱。后来台长被电视台辞退，在公开学院任教。丽莎和患病老父母的离婚官司打输后，去了罗斯的酒吧上班，而罗斯在1990年买了微软的股票，赚得盆满钵满。约翰搬到佛罗里达居住后重返荧幕，他因主持了一档幸运数字的游戏节目再度成为电视红人，而小白则成为了他的得力助手。人生就是这样，想什么的时候偏偏求而不得，最终要放弃时却柳暗花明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别忘了点赞关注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